心蹦蹦蹦蹦蹦跳舞，他蹦蹦蹦蹦蹦，为了你蹦蹦蹦蹦蹦跳舞，他蹦蹦蹦蹦蹦。哦，好像啊，好像双胞胎哦，超像，像双胞胎。你的衣服都是同款。哇，动作也一模一样，双胞胎吧？忘记转圈都一样。他们有排练过的吧？请自我介绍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叫 Candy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Kimmy。Candy 是姐姐。对。两个是双胞胎吧？同卵双胞胎。对啊，难怪啊，太像了。对啊，都很像。所以说，我说你们发音太紧急了一点。对，人家明明双胞胎，你们这是乱谈，这是双胞胎吧？双胞胎。非常紧。很想看到这两个双胞胎。请问一下，你们是什么星座？射手座。然后这时候笨蛋就那姐姐。也是射手座。差一点，射手是脱口而出。OK， 我们常常讲双胞胎，其实不长得像，有很多方面都很相像。两人会这样吗？没有，其实我们个性差蛮多的。我的个性比较活泼，比较外向，妹妹会比较内敛一点，可是她是慢热的，她熟了就会慢热型。对。那谁的脾气比较坏？姐姐。哎，很恐怖哎。你比较文静。慢热型。因为你们除了你们两个之外，还有别的？兄弟姐妹，我还有个哥哥，一个哥哥，哥哥比较疼谁？哥哥也没有呢，他公平都不疼，蛮公平的，公平公平都有疼。对，他大你们几岁？两岁半。哦，那其实还好，对，因为两岁半就不是像，如果你差个七岁，他就会比较照顾，会更疼。对，两岁半就是属于厌恶的感觉，两个吵死。那你们俩在意对方交的男朋友？我现在会在意她交的男朋友，她男朋友之前她交往之前是很不好还是怎样？我觉得她的眼光好像有问题。对，怎么样？怎么说？外形吗？还是不是外形？是个性，男生的个性。怎么了呢？渣男。对，因为她上次之前交往过一个男朋友，就是在她有一次跟我哭诉说，她常常钱包在少钱，可是她从来没有怀疑过是身边的男朋友。我第一次碰到就是男朋友拿我的钱的这种，哦，有这种人，对这种事情，你要去搞不得。对，然后有一次我会发现是因为觉得说偷女朋友钱，对，丢人呢，是，对啊，好不要脸，好震惊哦，真的啊。大概这个金额是最多偷多少？我那时候大概快三万，陆陆续续加起来，哇，那么多钱，难怪他受不了。对啊，跟多少钱无关。我拿三万看不出来了，是不是断续拿？一定的，他们这种就是拿了一千，让你不痛不痒的。对，然后因为那时候是因为我还有就是公司的一些货款在里面，那别人说是我要去贴那个货款。哎呦，要许，因为拿一千两千，你会把错怪在自己身上，会不会是你忘记掉了？花掉了，我那时候是这样，或者我没算好。对，分手应该要叫他还你啊，可是他不承认啊，他就不承认，死都不承认。他一直说你有证据吗？你有证据吗？因为我当下有看到他一次，是我那时候在洗澡，但是我故意水深就不关，对，然后我就开着，然后把门打开，我当场看到他在开我钱包。我以为他听到数钱的声音。不是，也数得太猖狂了。这是什么点钞机啊？不会有谁，你以前不是喜欢沾口水？为你钱，为你喵。老公洗大便用口水，对不对？哇，这个画面太可怕了吧！然后他再默默把门关上，他就觉得是我自己看到，对，我还怀疑这边说应该是我看错吧，应该不是吧？还怀疑自己？对，我这边我怀疑我自己，对。怎么会这样？我这个是我这个这近一年来比较震惊的，真的，这第一次听到会偷自己女朋友，偷情就算了，偷情，对，偷情也不算了，不行。不是，就是偷情比较常听到，对啊，对，对，就偷情，怪不怪？偷情好，讲到偷情，他其实这个事情，他偷情还偷钱，对，延续延续的。后面刚好有一次，就是我们的共同朋友，就是去也是开门，我也把水先开门，因为那天没有这一次是啪啪的声音，我们不能把人家悲剧讲的这么欢，先偷钱再偷情，没有，他偷钱去偷情。他说我们好过分，艺人好过分，对不起，哇，
OK， 你怎么发现他偷情？哦，就有一次我在上班的时候，然后刚好我朋友他就说，哎，他的朋友去夜店，他说他看了很像是 Kimmy 的男朋友，嗯，后来他就拍照传，我就说对，这是他男朋友，哎，嗯，就在他们那个偷前后的隔一两个月。对，然后对，后来就是他有钱去夜店，对，然后那个照片送来就是抱啊，然后亲啊，哎呦亲哦，哇，超多种画面，我好想示范，看了真的是都是这个画面。刚刚那个画面我觉得不够真实，对，要一个男朋友来示范一下，还是不是要一个男生，谁推我亲你谁推，对对对，示范一下照片。OK， 那你做姐姐的发现这个，当然你很愤怒，对。然后你是马上告诉他吗？我马上告诉他后，然后他当天晚上就跟他之前那个男朋友就是对啊谈判开了，对，谈判。然后那个男朋友他其实死咬着不放，是因为金主跑啦，就是可以供他钱，可以偷钱的金主，应该是对，应该是这样子，对，就是可以。再也没有那种刺激的感觉。对，就是他都不要跟他分开，对，因为他们之前出去玩的时候，包括连旅费，对对对对对，都是他说，哎，他比较辛苦，那他先帮忙他一起付，这样子，等于旅费都是每个人出，那么好，男的太糟了，怎么不帮我出？我们可以一起出去玩的。分开的方式是我后来觉得不要让男生那么好过，为什么？凭什么他说分手了就这样？他就说他钱没关系，不要拿回来算，他可以跟他分开，就是断。但是我要他身体的一部分，就这样啦。脱了那只手，他很可怕，他跑去那时候我当时男朋友的店里门口找他出来吵架，睡，他跑去找姐姐，他觉得因为那男的还有开店啊，而是他工作地方哦，对，那男的会出来就。他到底是姐姐还是这样？是，太想不出来，怎么突然昨天给我钱，今天骂我？不会，不会，他就跑去店里找他吵架，就理论。我就把他叫出来，我跟他理论这件事情，可是他反而觉得理所当然。他觉得你有证据吗？凭什么说我偷他钱？对，我就觉得这个人怎么这么可恶？我自己觉得我蛮聪明，我到店里去，然后我让他公司，因为我们是到旁边吵，那其实公司人出来也有看到他这个情况。而且，人家一出来就。偷钱，他一定只听到偷钱，因为我要把那个 keyword 讲出来。对，他就讲你偷钱，我没有偷钱。什么？什么综艺节目的游戏？音量也差轻重了，一直强调了两个偷啊。对，那为什么姐姐在 KTV 会发疯啊？其实平常不要看他这样子，他 KTV 就他喝酒的时候，他上次就骚扰那个服务生，就进来的。哦哟，男生怎么骚扰？对，他就在唱那个苏伟在哪里那首歌。苏伟，苏伟，苏伟，苏伟在哪里呀？苏伟，苏伟，苏伟，苏伟在这里呀。你知道他会跑到那个电视墙，不是上面有个台子吗？他跑到上面跳跳跳哦，然后在桌上跟跳到桌上。对。他那天他有一次喝了酒，就喝比较多，然后进那个服务生进来，他就这样一起唱，一起。服务生，都是神经病。对，还在这样子，一直摸着服务生。然后后来我们又在暗示服务领的时候，就是苏伟本人。最近疫情没有什么工作，他就很夸张。然后后来第二次我们按铃的时候，服务生进来，那时候我们就要补卫生纸盒。然后进来的时候，他就开门进来这样，然后就走了，丢了就跑了。吓坏了，因为怕我又去拉他。对，不想再跳。哎，不是，带动他。那你交的男朋友是被他这样嫌弃的？那他个人自己本身交的男朋友都是好到哪去吗？还不错，好到哪去？就比较优，好到还不对，还不错。因为感觉上他比较，你比较会管男朋友吧？我是，对对，确实，我是。那你喜欢什么样的男生？干净，然后斯文，然后看起来有肩膀。哦，看起来有肩膀，哇。这个肩膀厚实，这可以，这可以，这可以，因为他有控制欲。我跟你讲，你控制他，他会很高兴。他很喜欢被人家控制，真的吗？对，都可以，他都不用你带，跟我一起出去。他这边都绑狗链，对，他不用你带，出门都绑狗链。有一天也太，他都用狗碗吃饭，太好了，这样这样那么爽，给谁吃？我家很多人养狗。可以水流灯式的。那你喜欢哪里？我喜欢幽默的，幽默，然后比我高都可以，幽默型的。我张运动比你高，好像有啦，真的有高，因为我刚刚挺胸，对我刚刚瞄一下，哦，比你高，高的都行。现在你们两个算是强，市场上算强手，有，算是姐妹会一致认可的啦。其实小钟也强手，但是就输在面子。
面子丢了就了。说真的，我这次要去参加，我是扒手。先训练技能。来，怎么走？我是扒手。哦，对，唱什么歌？苏伟在哪里？哦不，今天不行，要气。今天我们带的是唱的是萧亚轩的《浪漫来袭》。好的，哎呀，好听好听，还有才艺耶。如果可以，我也不想每天这么想你。爱不是电影，却比电影更有吸引力。你就在我需要的时候来临，在背景音乐里对你动了心。我在月光下披上了你的外套，也在你怀里看见那幸福的一角。Oh, 爱在你的双眼，在你的指尖，在你的一切。Oh, 爱想要时刻随时启动我心跳。当浪漫来袭，一家在燃烧，当你给我第一首独家拥抱，我的心蹦蹦蹦蹦蹦跳，它蹦蹦蹦蹦蹦，为了你蹦蹦蹦蹦蹦跳，它蹦蹦蹦蹦蹦，哦哦。这两个就是那种你知道专业的，哎，专业的可以摸摸方便，而且姐姐是直接摸，哎，你看。开心啊！那等一下你就先跟他走了。好啊，先放你假哈。三立新闻网 YouTube 突破，哈，百万订阅。